Hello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要煮南乳肉哈。我们的猪肉啊，用到啊六百 g r 哦，三层这样的南乳肉猪肉。然后这个南乳，我们要用到四片。然后它的汁，我是用一汤匙它的汁，白糖一汤匙，这个盐小汤匙，它一半的小汤匙，胡椒粉也是一半小汤匙。 生姜我们用到大概这样多啦，两 cm 这样剁绵绵哈、哦。蒜头米用到两粒，也是剁绵绵哈、哦。啊，那个麻油一汤匙，蚝油一汤匙，然后这个花雕酒也是一汤匙。这些粉啊，我们是等一下要煎那个猪肉的哈、哦，那猪肉我们弄好的时候要煎的。粉是玉米粉用到四汤匙，然后米粉两汤匙。 还有油，等一下我们要用到的油哈、哦，要煎了哈、哦。现在我们要用弄的第一步是猪肉啊，猪肉这些有皮不是？我是不用用它的皮，我要切到它的皮，因为等一下切的呃煎的时候不是我们吃啊，它的皮会比较硬啊，也是很难咬，所以我们不要用,用皮，我们切掉哈、哦。如果你们要用皮煎一起也是可以。 不过我都不要用皮，我就切掉。现在切掉它的皮，嗯、切像这样哈、啊，朋友们哈、啊。OK，全部我们切好了，朋友们。 现在我们又要弄这个猪肉了，我们的猪肉啊，我们的南乳全部进啊，糖啊，南乳进，我们要弄它绵绵香。还有这些姜啊、胡椒粉、盐一起进哈、啊。 蒜头米一起进来，麻油也是进来，蚝油也是进来，还有这个花雕酒的也是进来。我们现在这样弄它，朋友们，我们弄它绵绵先哈、哦。 用它绵煎，韭菜一起绵，韭菜了我们才撸在那个猪肉上面，就是这样，朋友们哈，我们撸那个猪肉。 猪肉我们拿进来，嗯，这样子哈，我们等它卤卤一下啊。OK 啦，大概这样子，朋友们，我们卤好了不是？嗯，大概这样子。 我们就放它半个钟头这样，要卤一个钟头也可以，半个钟头也是可以的啦，也是入味的。好，我们就是这样子，放它入味半个钟头。Hello，朋友们，现在时间到半个钟头了哈，我们现在要看呢、哦。啊，就是这样哈，半个钟头了，现在我们要开火，开好火，我们就要剪哦。 火也是不可以太大哈、啊，朋友们，中小火，不可以太大火，要中小火慢慢煎它。我们要等啊，等那个油热哈、啊。Hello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就要弄粉了哈，弄粉我们要煎那个南乳的哈，南乳猪肉的哈，粉。 两种粉我们掺掺进来哈，两种粉我们这样子掺掺好，我们的猪肉我们就拿拿出来了哈，我们就撸那个粉哦，沾一点点的粉哈，嗯，这样子哈。 对子啊、哦。OK，就是这样，朋友们。现在那个油也是热了，我要放进去啊、哦。我要一个一个放进去。 我们炸它大概要炸四五分钟哈、啊，朋友们，我们要炸四五分钟，就是这样小火炸，炸到它金黄色好了，我们就拿起来。啊喽，Hello, 朋友们。 现在炸有大概三分钟哈，我要变它一下，还要扁，扁它一下下，扁来扁去一下哈。 Hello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的那卤肉好了哈、哦，我就要拿起来了啊。 Nó rất thơm Giờ chúng ta sẽ đợi cho nó thơm, khi nó thơm thì chúng ta sẽ cắt vì bây giờ còn sâu nên không thể cắt 朋友们，现在我们的那个南乳猪肉哈、哦，我们要切了哈。你们看，这个皮很脆的哦，脆脆的的皮，脆脆的。啊，现在我就切啊、哦，切大概这样啊，哦，很脆，很脆。 就是这样哈、啊、朋友们哈，我们的脆皮脆皮南乳肉成功好吃。<noise> Hello，朋友们，我们的那个猪肉哈，南乳猪肉煮好了哈，现在我们就要来吃了，我们要试看味道如何。来，我们试看吃啊，吃吃吃。 很好吃<哇>哈，很脆哦，嗯嗯，哇，那南乳的味道，嗯，好吃很重，香、嗯，味道很重，啊嗯、不难吃啊，脆，皮很脆，嗯，味道也够鲜，很香，我嗯，包它，包它，包尾寸。 两个太多，没有了，这个太多。片肉比较高。两个太多。我来点样浇在上面。一个一个包比较好。嗯，好吃不？好吃，好吃啊！嗯，是吧？嗯，一定好吃的，配生菜一定好吃。哪卤的味道。 음, 배 조가, 사 용이, 안 막, 배 조가, 사 용이, 안 막. 可以的，它会中和掉一点咸味，不会吃起来太咸。嗯。朋友们，我们吃大概也是要吃完了哈，谢谢你们的观众哈。如果你们喜欢，给我一个 Subscribe、我 o 还有分享给朋友哈，大众大家，谢谢你们的关注哈，谢谢。